是市三十八的，这边的就是大丰国小的系，然后在这里全部的格子，每一个大框框里面都会有一个市三十八，所以你要送信的时候呢，就要去每一个市三十八的地方拿到你的信。这里有正在有人分信。邮差的名字吗？好，那大丰国小的是谁呢？是三十八李一贤。你看这边就有送大丰国小信件的邮差的名字哦。